当初若不是你用下药这种下作手段逼我娶你，我又怎会痛失所爱？阿欢至死都未曾嫁人，这就是代价。徐小姐，您怎么了？您脸色怎么这么难看？可是迷路了？国公府？是呀，今日是老夫人80寿宴呀，您忘了？就是这里，再往前一步。前世，小姐，再往前一步就会被中了秘药的裴如燕拉走，然后便是我一生悲剧的开始。裴如燕，这一世我不耽误你了。小姐，喝口热茶暖暖身子。您的手怎么冰凉冰凉的？无碍，今日这宴席当真是热闹的不太真实。可不是嘛，今日是国公府老夫人的80寿辰，奴婢听说老夫人特意交代了，若能在这宴席上促成几段良缘，老夫人也能跟着蹭蹭福气呢。福气？国公府最重规矩名望，若真在寿宴上出了什么苟且污秽的事，怕是要招来天大的震怒。小姐，快莫要说这些吓人的话，这要是让老爷听见，又该责骂您了。父亲，若我败坏了徐家门风，父亲只怕会急不可耐地将我沉塘，好保全徐家的生命。宁远侯府的裴世子今日没来赴宴吗？世子爷来是来了，只是这会儿席上瞧不见裴世子。那义勇将军府的陈二小姐陈延欢呢？她可在席上？方才还瞧见她，眼下倒不在席上了，许是去更衣了吧？裴如燕不在，陈延欢也不在，难道这次裴如燕真得手了？小姐，您在等什么？我在等一件事。什么事？前世这个时候，后院应该已经出乱子了。大喜的日子能出什么乱子？小姐，我们也该起身向老夫人告辞了。老夫人恕罪，晚辈方才一时不察，吃醉了酒，竟在厢房里醉倒了半日，直到此时方才清醒，未能守在席前陪侍老夫人，实在是晚辈的罪过。裴少子言重了，既然是醉了酒，醒了便是，老身岂会为了这点小事怪罪？小姐，您瞧那边，那就是义勇将军府的陈二小姐陈延欢，她冷着一张脸，当真是如传闻中那般不好接近。看来应该是我多心了。徐小姐，请留步。裴世子，众目睽睽之下，您这是要做什么？快放开我家小姐！徐小姐很乖，这次知道不来耽误我的事了。他也回来了，你还是对陈二小姐下手了？阿欢本就该是我的女人，这一次没有你这个绊脚石，事情自然顺理成章。裴世子在说什么呢？我与你很熟吗？徐青子，别装了，你我都清楚不是吗？念在你这一次没有来害我，我便不与你计较前世的事了。只要你往后肯乖乖听话，等我名正言顺娶了阿欢进门，自然也会给你一个名字。裴世子的名分我高攀不起，还请世子自重，莫要再纠缠。高攀不起？徐青子，别给脸不要脸！做我侯府世子的妾室，你勉强配得上？裴如燕竟还想着让我嫁给他，我原以为前世是因为流言才误会是我下了药，如今重来一次，竟然还咬定是我算计的。大庭广众之下，您这般对我家小姐，
实在是有失体统。裴世子，你我素无瓜葛，还是桥归桥，路归路吧。徐青书，别给脸不要脸！世子大人，还请您莫要纠缠。小姐，这宁远侯世子平日里瞧着温文尔雅，今日怎么跟疯了似的，抓着您说些胡话？因为他本就是个彻头彻尾的疯子。昨日去国公府寿宴，你可见到了宁远侯世子裴如燕？女儿见到了。瞧你这一副半死不活的死相，定是连话都搭不上。宁远侯府门第尊贵，你若是能攀上裴世子，哪怕是做个妾，也是咱们徐家泼天的造化。造化？前世我被裴如燕算计，您又是如何对我的？逆女，竟做出如此不知羞耻之事！来人，把这逆女关起来，准备陈堂。我徐家丢不起这个人。老爷，大喜啊！宁远侯府来人提亲了，世子说要娶大小姐为妻。提亲？快把大小姐扶起来，好生伺候。老爷，不好了，宫里来人了。公公，敢问可是小女在外面做了什么错事，竟惊动了皇上，特来召她进宫？两世了，从前便是如此。只要一有什么事，在父亲眼里便全是我做错了。皇上并非要怪罪，只是有一桩公案，请徐小姐去勤政殿问几话罢了。公案？什么公案？莫不是和我徐家有关？公公，不如由微臣带女进宫面圣如何？不知是何事，公公可否透露一二？徐小姐是义用将军府的二小姐敲登文鼓状告宁远侯世子。听闻昨日国公府寿宴，您正好在场，这不，皇上传您去做个证。果然，还是发生了。宁远侯府咱们可得罪不起，你记着，待会儿进了宫，不管谁对谁错，你都要帮着宁远侯说话，明白吗？徐小姐，咱们该启程了，莫让陛下等急了。臣女徐青瓷叩见皇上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平身吧。谢陛下。陈延欢竟真的敲了登文鼓，自本朝以来，敲响此鼓者寥寥无几。若状告成功，被告自然难逃一死；可若败了，便是欺君之罪。陈二小姐，将你的冤屈当着众人的面再说一遍。启奏陛下，昨日国公府寿宴，宁远侯世子裴如燕在厢房附近截住臣女。裴如燕当时满面圈红，拉着臣女口口声声说自己中了外族的秘药，若不及时解毒，便会爆体而亡。臣女当时意欲离去，可裴如燕胆大包天，竟不顾臣女的反抗，强行将臣女拖进了国公府的厢房里。难怪昨日没有像前世那样去厢房捉奸，定是裴如燕使了什么法子，保全了陈延欢的名声。裴如燕，你当真可恨！徐小姐，陈二小姐称那日你在国公府厢房外曾见过宁远侯世子，可有此事？陛下，臣有话要说。禀圣上，那日臣的确唐突了陈二小姐。如燕，圣上面前不可胡说。那日微臣在国公府一时不慎，中了小人奸计，被人下了烈性秘药。臣因药性发作，神志不清，这才冒犯了陈二小姐。下药？何人敢在我京都国公府下药？给臣下药之便是这位徐小姐了。陈二小姐，对不住，一切都是因为徐小姐心存嫉妒，想要攀附我侯府，这才连累了你的清白。竟是如此，徐清如，你竟有这般胆量，敢在我府上做出此等肮杂事儿！裴如燕，你当真好算计，两世的罪名，你动动嘴皮子就想全扣在我的头上。回圣上，臣女没有。徐青瓷，你敢说不是你做的？那日除了我和陈二小姐，便只有你一人去过国公府的厢房附近，人证物证俱在，难道不是你
还能是谁？裴尚子这话说错了。那日我以及徐小姐都去过厢房附近，那自然我们3人都有嫌疑。世子怎可如此笃定，就是徐小姐下的手？原来陈延欢根本不爱他。陛下，陈二小姐说的对，既然当日我们3人都有嫌疑，裴少子何谓单单认定是陈女所为？敢闻世子，你口口声声指控陈女，可有证据？还是说世子不过是在御前张嘴便往陈女身上栽赃陷害？当然有。看来世子是拿不出证据了。那陈女不得不怀疑，这所谓的被人下药，根本就是世子你自导自演。你玷污了陈二小姐，还意图将这滔天大罪推到我身上。陛下，臣没有，请陛下明察。陛下，微臣乃侯府世子，根本没有任何动机，反倒是徐青瓷，他嫉妒陈二小姐的出身，更嫉妒微臣对陈二小姐的心意，这才使出如此下作手段，求陛下明察。陛下，几位大人，国公夫人，臣女当日在国公府曾亲眼看见裴世子多次往陈二姑娘的方向情视，眼神闪烁，显然图谋不轨。不仅如此，那日国公府厢房外，臣女更是亲眼瞧见裴少子急匆匆地进了房，他随身伺候的小厮还时不时出来窥伺陈二小姐的行踪。恐怕这所谓的被下药，根本就是裴世子为了得到陈二小姐而蓄谋已久的奸计。你胡说，我没有。世子若说没有，那敢问世子，当日你真的没有向人打听过陈二小姐的去向，没有观察过陈二小姐的言行？世子若是不虚，大可将当日赴宴之人一一寻来问话。臣女猜，当时总有人瞧见了。徐青瓷，你够了！裴世子，你可还有话说？陛下，微臣绝没有自导自演，微臣当时确实是中了秘药。陛下，世子既然执意说自己是中了药，那宣太医来瞧瞧世子的身子，不就水落石出了吗？启奏陛下，微臣已仔细诊过世子的脉象，世子气血平稳，体内并无任何中药的迹象。裴世子，既然太医都说你身体无恙，那方才你为何要一口咬定是臣女给你下了药？世子这般无中生有，难不成是为了诬陷臣女，还是说是为了推脱你玷污陈二小姐的罪名？原来世子竟是存了意，诚心的。徐青瓷，你干得好啊！不过你以为凭你几句话就能治我的罪？我堂堂侯府世子，你以为我真会有事吗？陛下，依我朝律法，强行玷污妇女者，罪该杖30流3000里，请陛下为臣女做主。阿欢，裴世子慎言。陛下，臣知罪。臣那日确实是一时糊涂，才污了陈二小姐的清白。臣愿意迎娶陈二小姐为正妻，以此来赎臣的罪过。阿欢，就算我认了罪又如何？只要本世子肯对你负责，娶你过门，这玷污之罪便能高高提起，轻轻放下。事情依然在我的掌控之中。我呸！你这下作的无耻小人，还敢羞辱我女儿！去你的吧！臣女不愿，请皇上依律判决。陛下开恩啊！如叶虽一时糊涂，但也是真心求娶。陈二小姐既然不愿，还求陛下看在侯府多年为国效力的份上，饶过如燕这一回吧。够了！将门名节，岂容儿戏？裴如燕色胆包天，玷污将门女在先，御前诬陷徐小姐在后，看在侯府面上，免去流刑，着杖责50。另宁远侯府赔偿将军府黄金1000两，以作惩戒。徐青瓷，你给我等着！都是你这个贱人害的我！下作东西，活该！逆女，你给我跪下！你竟敢在殿前帮着陈延欢那武将之女去招惹宁远侯府！你知不知道你这一开口，生生断了本官的通天大路！父亲，裴如燕在国公府玷污将门之女，证据确凿，女儿不过是在圣上面前实话实说，何错之有？实话实说，
你算个什么东西？轮得到你来实话实说？宁远侯府昔年的光辉荣耀，在朝中的根基人脉，岂是你这黄毛丫头能比的？世子纵有千般错，他也是侯门贵族，是皇亲国戚，他能看上你，那是8辈子修来的福分。你现在立刻给本官去准备马车，本官亲自带你去宁远侯府大门口跪地赔罪，不求得世子原谅，你便给本官死在侯府门前。女儿不愿。不愿。本官是你的亲生父亲，本官的话你也敢违抗？来人，把这个不知死活的不孝女给我关进祠堂，每日只许给她送一个冷硬的馒头，一口水。什么时候愿意去侯府磕头赔罪，再放她出来。这雨下得真大，清堂里冷得跟冰窖似的。小姐已经在里面关了3天了，厅里面一点动静都没有。别是病死了吧？病死？那也是她自找的。今儿早上我瞅着小姐脸色烧得通红，去回禀老爷直接赏了我一巴掌，说不求饶就不许请郎中，死在里头也是她活该，省得丢徐家的脸。老爷可真是狠心啊，那可是亲生闺女。徐家的列祖列宗，你们瞧瞧，这就是你们养出来的好儿孙。为了巴结权贵，能亲手把女儿往火坑里推；为了自己的前途，能眼睁睁看着亲生骨肉在祠堂里病死饿死。两世了，前世你们也是这般逼我的。前世你嫌我丢脸，险些将我沉塘。裴如燕一上门，你又像狗一样摇尾乞怜把我卖了。这一世，你又想故技重施，把我关在这里等死。父亲，我的好女儿啊，爹有个天大的好消息要告诉你，这可是咱们家天大的福气啊！那宁远侯世子不计前嫌，今日亲自抬着大笔聘礼来给你下聘了。你现在就随爹去前厅见他。世子，小女青瓷给您带来了。徐大人有心了，本世子想和徐小姐单独谈谈。那是自然，那是自然。微臣这就带他们退下，世子请便。徐青瓷，你害得我好惨啊！你看见了，你满意了？整整50廷杖，你知不知道那板子打在身上有多疼？我堂堂宁远侯府世子，竟然在勤政重前被那群低贱的侍卫当众行刑！满京城的达官显贵，甚至连市井之徒，如今都在背地里耻笑我，耻笑我！这一切全都是因为你！裴世子，你这话未免太荒谬了。难不成你觉得陈二小姐被你强行玷污，就该忍气吞声，不该去告御状吗？不该，她本该是我的妻子，是我天造地设的世子妃。若非你在背后挑唆，阿欢怎会如此待我？徐青瓷，前世在国公府你不也乖乖忍了？怎么这一世你等装起贞洁烈女来了？前世是我眼瞎，错信了你这披着人皮的畜生。畜生！我乃堂堂宁远侯世子，只要阿欢嫁过来，她就是尊贵的侯府主母，她有什么理由状告我，让我当众受辱？定是你在背后心怀怨恨，故意报复我，对不对？我与陈二小姐素不相识，何来挑唆一说？她前去状告是江门之女的风骨，也是她行事的资格。她不似前世的我那般软弱，她嫌你脏。裴如燕，你可懂了？好一个她嫌我脏，好一个江门之女的风骨！徐青瓷，任凭你如何牙尖嘴这婚事，你父亲已经应下，等过了定，你入了我侯府大门，我有一生一世的时间来慢慢折磨你。前世你重病时，我倒了你的汤药，这一世我会让你活得比前世更痛苦，我会让你心甘情愿像条狗一样跪在地上向我谢罪。这一世我绝放过你了。小心点儿！
父亲，婚事已经定下了，日子也请期了。你往后啊，就安安心心在府里绣嫁妆，等着当你的世子夫人，别再想那些没用的。父亲说的是，不过出嫁在即，女儿想出府去京中银楼置办几件金银首饰，不知父亲可准许？准了，准了，去吧，多带些银钱，多挑几件体面的，莫要丢了咱们徐家的脸面。青瓷，外头的传言当真？那裴如燕真的去你家下聘提亲了？我父亲见财眼开，已经当场应下了婚事。你父亲糊涂啊！裴如燕是个什么心肠？他难道看不出来？那无耻小人在勤政殿丢尽了颜面，现在娶你回去，分明就是狼子野心，要拿你当出气筒，折磨你一辈子。不过今日你派人来平锦坊，指名道姓要买明白其暗号，是我当日出了勤政殿，接着送你玉佩时悄悄告诉你的。凭着我的私产，连我爹都不知道，裴如燕更是不可能查得到。你能动用这个暗号，说明你已经没有退路了。被你说中了，若非如此，我也不想动用你给的这底牌，免得将你卷进来。这叫什么话？我陈延欢的这条命能保全下来，全凭你在殿上不顾名节的替我说话。延欢，你知道吗？换做京中任何一个女子，被侯府世子强占，又得到抬为正妻的承诺，怕是早就千恩万谢的认命嫁了。为什么？你宁可冒着欺君之罪，宁可把名节撕碎了给全天下看，也要敲那登文鼓。认命？我凭什么要认命？我自幼跟着我爹在边境军营里长大，关外的风沙大，匈奴的刀也快。在军营里，我见过无数战死的士兵，每一个在闭眼之前都在拼了命的想活下去。在边关，大家只看你刀快不快，不看你是男是女。回到这京城，那些迂腐的规矩压得我喘不过气来。裴如燕玷污了我，事后竟然还一副施舍的嘴脸说：“阿欢，本世子会对你负责，娶你为妃。”他以为他是谁？他一句话，我的一生就得围着他打转。世人都说女子失了清白，便是一辈子毁了，只能认命去求夫家的怜悯。我偏不，这名爹要是我的枷锁，我宁可亲手砸了他。前世的我被裴如燕强占，父亲要沉塘我，裴如燕上门提亲，我还觉得她是救我于水火的人，感恩戴德的嫁了过去，结果换来却是她3年的冷落和无数的欺凌。你说的对，世人都觉得女子失阶是死罪，可该死的明明是那个施暴的畜生。青瓷，那裴如燕既然把主意打到了你头上，那我便去跟我爹说，就算拼上我整个将军府，也绝不能让你嫁入侯府去受他折磨。这笔账我自己来算，我得除掉他们。好东西，真是绝世的好东西啊！这成色，这质地，除了宁远侯府，谁家能有这般大手笔？徐大人，这是我家世子爷今日第3次给徐小姐送来的东西。世子爷交代了，请徐小姐务必亲自过目，莫要辜负了世子爷的一片深情。是，世子殿下当真是天底下最深情的人。老夫替小女多谢世子殿下。来人，快给这位小哥赏钱。小姐，您瞧瞧，连侯府一个下人都敢这般傲慢。那裴如燕一天3次的派人送东西来，外头那些不知真相的人全被他给骗了。哦，外头现在怎么说他？外头那些人竟开始夸他是个大情种、可怜人，反倒在背后戳小姐您的脊梁骨，骂您帮着外人对付自己的未婚夫，说您薄情寡义、不知好歹。徐清如，你也配穿着金丝软甲？这本该是我送给阿欢的。你这下作的毒妇，看着就让人恶心。小姐，您怎么了？这软甲有什么问题吗？没问题。裴如燕一日3次送这些与前世小关的东西，表面上是在做给外人看，好给自己洗白名声，实际上她是在用这些东西提醒我，逼我乖乖进侯府受折磨。哎呀，徐大人，您如今可真是平步青云了啊！
以后您就是侯府世子的泰山大人了。这朝堂之上，谁还敢不给您3分薄面？贤弟谬赞了，我那女婿啊，虽然平日里骄傲了些，但对我那女儿，那当真是死心塌地、掏心掏肺。瞧瞧，这可是世子爷特意差人送来的古玉扳指。世子爷说了，只要青瓷高兴，侯府的宝贝任由我们徐家挑选。是啊，是啊，徐大人这福气真是叫人羡慕啊！听闻前阵子世子爷在御前受了委屈，可这一转头，不仅不记恨，反而1日3次往府上送宝贝。徐大人，您这女儿当真是攀上了高枝，往后可得提拔提拔老哥我啊！好说好说。小姐，老爷这2日当真是疯魔了，逢人便显摆，每回都抱着裴家送来那些东西把玩，生怕别人不知道他要当世子的老丈人了。让他再高兴一会儿吧，站得越高，摔得越惨。他的好日子到头了。好料子，当真是好料子，我那女婿真是有心了。你们都退下，没有我的允许，谁也不许进来。父亲，有什么遗言您就说吧。您没有遗言要对女儿说吗？那父亲，您就安心的去吧。父亲，您到死都不会知道，害了您性命的，正是这些您视若珍宝、日日亲手把玩好几个时辰的聘礼。那上面早已掺了无色无味的奇毒，日积月累，轻轻松松就能要了你的命。我得除掉他们。那日若非你在国公府瞧见了裴如燕的恶行，在殿上替我作证，我一个人绝难让皇上信服。其实我当时什么也没看见。你说什么？那日在勤政殿的话是我编出来诈裴如燕的，谁知道他自己做贼心虚，因为我知道你必是不愿委身于他的。多谢，可你当时这般相信我没有诬告裴如燕。义勇将军刚正不阿，手下曾有士兵抢了百姓1袋米，并称自己保家卫国功劳盖天，义勇将军却不依，直接将那士兵斩首示众。这般顶天立地的英雄，又怎会养出诬告他人的女儿？更何况对付裴如燕这种人，纵使是诬告，他也是活该。颜欢，我今日来是想向你讨个东西，无色无味、慢性致命的奇毒。今日你我相见之事，绝不可传入第3人之耳。若我失败了，也绝不能牵连到你。徐小姐，怎么又是你？你又有何天大的冤屈，竟要来敲这登闻鼓？陛下，这登闻鼓自先帝设立以来，先帝一生都未曾听过。如今短短数日内，这鼓声竟然响了2次。陛下，臣女今日冒死敲鼓，是要控诉宁远侯世子裴如燕，是他害死了臣女的父亲。徐小姐，你要明白，谋害朝廷命官非同小可。若你是诬告，这便是欺君之罪，要按律处死。臣女十分确定，求陛下为臣女做主，传裴如燕上殿对质。陛下，徐青瓷是在血口喷人，他是诬告，臣却没有害过徐大人。裴如燕，先闭上你的嘴。徐小姐，你既控告裴如燕，证据何在？这里面装的全是裴氏族这些日子派人送到徐府的聘礼与礼物，便是这些东西要了我父亲的性命。太医，取验。启奏陛下，这些器物上确实携带了一种极其罕见的慢性毒物，此毒无色无味，
若是长期触碰把玩，毒素便会不知不觉震入肺腑，导致人暴毙身亡。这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陛下，微臣没有，微臣送这些东西的时候根本没有下毒，谁知道这些毒是不是别人故意放上去栽赃微臣的？裴世子的意思，莫不是在说是臣女自己下了毒，亲手害死了疼爱臣女的亲生父亲？难道没有这个可能吗？说不定就是你为了不想嫁给本世子，故意杀了你爹来拖延婚期。裴世子，臣女倒想问问你，既然你明知道臣女不想嫁，你为何还要执意上门强行提亲？本世子自然是因为心悦你。心悦我？上次你在殿前对陈二小姐做出那等下作之事，是臣女站出来替陈二小姐作证，让你受了50廷罚。你不仅不怨恨我，反而还要娶我。裴世子，你当真不是为了报复我吗？徐青瓷，你口口声声说你爹是被毒死的。好啊，你想证明你爹是死于这种毒的话，就让仵作验一验你爹的尸首，说不定徐大人只是突发恶疾而已。陛下，即便东西有毒，也不能证明徐大人是死于此毒。微臣请求开棺验尸，唯有验尸方能还微臣一个清白。徐小姐，意下如何？陛下，既然世子这么说了，还请陛下寻一个手艺好的仵作，莫要让我爹走了还留遗憾。去传仵作，即刻验尸。徐青瓷，你既然同意了，你就不怕你爹死后在地下死不瞑目吗？启奏陛下，仵作和太医那边已经有了结果，徐大人确实是中毒身亡，且所中之毒与宁远侯世子送去的礼物上面的毒一模一样。孽障！你这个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孽障，你到底做了什么？你疯了是不是？本侯平日里是怎么教你的？你先是去玷污将门之女，如今竟然还敢下毒毒杀朝廷命官，你这是要把我们整个宁远侯府都拖去给徐家那个死鬼陪葬吗？父亲，没有，不是我下的毒，是徐清楚，是他陷害我，你怎么能信他？陷害？这些东西难道不是你1日3次眼巴巴的往徐府送的？我送这些是为了逼他认命，我想看他跪在地上求我，他前世不就是……住口！满嘴胡言乱语的疯子！你为了你那点不可告人的私欲，把整个侯府的通天前途都给生生作践了！你这个贱人，是你害了我，你够狠，我要杀了你！去死！去死！放肆！简直放肆！遇神行凶，当朕是死的不成？来人，给朕拉开他！陛下，逆子毒杀朝廷命官在先，御前撒野，意图杀人灭口在后，此等大逆不道之徒，罪大恶极，国法难容。臣叩请陛下，就当臣从来没有生过这个畜生。父亲，你说什么？你要弃了我？我是宁远侯府的世子啊！我做这一切都是为了侯府，你怎么能抛下我？闭嘴！你这个毒害朝臣的死囚，本侯没有你这样的儿子。宁远侯世子裴如燕玷污将门之女在先，毒杀朝臣在后，更是在御前当众行凶，罪大恶极。找，夺去其世子封号，押入死牢，10天后问斩。宁远侯管教不严，罚俸3年，闭门思过。侯爷，事到如今，你还犹豫什么？那孽障在御前行凶，毒杀朝臣，如今更是被判了死斩。若不将他开卷除族，划清界限，圣上一怒之下，咱们整个裴氏一族都要跟着他玉石俱焚。难道要为了他毁了侯府的100年基业吗？列祖列宗在上，今有逆子裴如燕伤风败俗，毒杀朝臣，大逆不道。本侯今日开祠堂，将逆子裴如燕逼出族谱，生死各安，永不录入。
徐青瓷，都是因为你这个贱人！若非你步步紧逼，本侯何至于亲手废了唯一的儿子？本侯要你徐家血债血偿！哎，徐小姐真是命苦，不过是替义勇将军家的二小姐说了句公道话，竟然招来裴如燕那疯狗这般毒手，谁说不是呢？宁远侯府如今是彻底臭了。听说昨儿个宁远侯在大理寺和百姓的唾纳下，亲自开了祠堂，哭天抢地的把裴如燕开革出族，逐出族了，真是恶有恶报。可怜了徐大人，一生钻营，到头来竟死在女婿送的聘礼上，当真是世事无常啊！父亲，你一生贪婪，一心想要攀附侯府，如今你死在你最爱的聘礼上，只换来一个无辜惨死的清明。这豪华的葬礼，便是我这个女儿送你最后的孝道。青瓷，怎么样？大理寺那边没查出什么破绽吧？颜欢，这次多亏了你，若非你从陈将军那里拿到了南蛮的慢性奇毒，我绝不可能如此顺利。那等只知巴结权贵的自私小人，本就死有余功。不过，我今日来还查到了另一件更荒谬的事。那日国公府寿宴，裴如燕中的那个所谓外族秘药，是他自己买的。他自己买的？这怎么可能？前世他分明咬定药出自南蛮，极难买到。我拿着画像，暗中找到了京中唯一倒卖南蛮烈药的黑市商人。那商人一口咬定，药就是裴如燕在寿宴前3日花重金亲自买下的。竟真是他自导自演，他原本的目标从一开始就是你。没错，他想在国公府强占了我，好逼着我将军府为了名节不得不将女儿嫁给他，以此绑住我爹的军权。真是一出好戏啊！裴如燕，你两世编织，自我感动，到头来不过是一场彻头彻尾的笑话。徐小姐，那裴如燕就关在最里头的死牢里。有劳，你在牢门外守着，别让任何人进来打扰。徐小姐放心，小的就在外边守着，一只苍蝇也飞不进来。徐青瓷，你害得我好惨啊！你不得好死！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！我要杀了你！骂够了吗，裴如燕？我今日来只想问你一件事：那日国公府寿宴，你中的所谓外族秘药，其实是你自己买的吧？前世你口口声声说是我下药算计你，对我百般折磨践踏，可事实呢，却是你为了得到陈延欢，自己卑劣的买了秘药，意图强占他，逼他就范。裴如燕，你当真下作到了极点。那又如何？徐青瓷，你敢说你前世就没有对我起过半分心思？你不过嫉妒我心里自始至终都是阿欢。嫉妒？我还真是好奇，你这令人作呕的执念到底是从何而来？你这个庸俗的深闺女子懂什么？我第一次见阿欢的时候，她穿着红衣，骑着马，手里的马鞭飞扬，她的眼睛里有光，那是野性的、不服管束的光。你们这些女人，一个个循规蹈矩，柔弱无趣，看一眼都让人倒胃口。只有阿欢像一匹烈马，我就在想，这样骄傲的女人，如果被我踩在脚下，那该是何等的快意！所以我宁可毁了她，也一定要得到她。所以，你得不到，便用下药这种下作手段。那又怎么样？在国公府的时候，他明明点头答应了我的提亲，可一转头，他居然去敲邓文谷，他背叛了本世子。因为他嫌你脏，甚至连看你一眼都觉得恶心。不，你闭嘴，闭嘴！裴如燕，你该醒了。你爱的从来不是陈延欢，而是你那自私的私欲。裴如燕，永别了。砸死这个道貌岸然的畜生！居然谋杀朝臣命官，下作东西！强暴人家将军女儿，还想赖在无辜女子身上，快斩了他！5时已到，斩！青瓷，如今裴如燕已经人头落地，你那恶毒的父亲也早已惨死。往后你打算如何过？
经过这些日子，我有些累了，往后我过段清静日子。那你呢？我啊，要随我爹去驻守边境了。这京城的高墙大院憋得我喘不过气来，还是边关的跑马地更适合我陈延欢。此去山高水长，关塞阻隔，也许我们此生都无缘再见了。延欢，你就真不打算在京中寻个知冷知热的人，嫁了吗？嫁人？我本就不想嫁。世人迂腐，总觉得女子失了节操不嫁人生子是要命的事。我陈延欢偏要看看谁敢要我的命。青瓷，保重。小姐，外头那些嚼舌根的话传的实在太难听了。外头都说什么了？他们说您天生命煞，克死未婚夫又克死亲爹，更有黑心的，竟说您为了不嫁给裴如言，亲手杀了自己的亲生父亲。由他们说去吧。小姐，这可是女子的名声啊！老爷在世，天天在前厅吹嘘杨要嫁入侯府，拿您当副权贵的工具。如今他走了，宅子冷清成这样，外头那群看热闹的反倒全来作践您，混账东西！老奴这便出去撕烂他们的嘴。名声，从前我就是被这些流言蜚语困于后宅，郁结于心，最后落得个活活惨死的下场。小姐，您就是性子太软，他们自作自受，反倒让您背了这百般恶名，老奴心里替您苦啊。苦吗？怎能不苦？从前是苦，苦在痴心错付，无人依靠，连性命都握在旁人手里。可如今报完了所有仇，斩断了所有枷锁，我若再为这些闲言碎语动气伤神，岂不是白活这一遭？小姐，这些日子您天天看这些账本，别看坏了眼睛，喝杯热茶歇歇吧。父亲留下的田产铺子共10几处，从前都握在管家王福手里。我不查清账目，徐家迟早被他搬空。可王福是老爷心腹，跟了10几年，他送的账册每笔都滴水不漏，您是不是看出了什么？滴水不漏？从前在侯府，婆母常让我帮着核对账目，跟着账房先生，什么作假手段我没见过。大小姐怎么有空过来？可是老奴送过去的账目有什么不妥当的地方？王管家，承协直隶白铺去年盈利每亩3000，为何只写800两？东郊良田租子每亩1纸，你为何按5斗入账？差的银子都去哪儿了？小姐饶命，是老奴一时糊涂，鬼迷心窍，求您看在我跟老爷10几年的份上，饶我这一次吧。一时糊涂？我查了近5年账目，你每年至少从宫中挪走2000两，贪了多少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徐家产业若不是我打理，早就败光了。我拿点银子怎么了？你一个未出阁的姑娘守着家产有什么用？识相的就分我一半，不然我就去官府告你毒杀亲爹，让你跟裴如燕一起掉脑袋。你以为我毫无准备就敢只身来找你吗？你贪污的证据我都整理好了，乖乖交出赃银，我饶你一命，让你带家人离京，否则我就把证据送官，让你尝尝牢狱之灾的滋味。小姐，王福已把贪的银子全数交了，今早带着一家子灰溜溜滚出京城了。按您的吩咐，我重新挑了老实的掌柜打理产业，几处盈利差的铺子也盘出去了，只留了地段好的。如此甚好，经此整顿，徐家产业不仅不会衰败，反倒会比从前更兴旺。小姐，天天闷在屋里看书也累了，这是我院里的新鲜桂花做的桂花糕，你尝尝。这日子过得平静，连这桂花糕尝起来都比往年更甜些。小姐觉得好就行，看着小姐如今能安安稳稳过日子，奴婢这心里总算踏实了。张妈妈，这是边境送来的加急信，指明要交到徐小姐手上。咱们在边关什么时候有相熟的人呢？怎么没有相熟的人？张妈，你瞧这字迹，虽不似闺阁女子那般温婉，却傲骨天成。陈延欢，陈二小姐。青瓷，见信如晤。我跟着爹爹已经到了雁门关，这里的天极蓝，放眼望去是一望无涯辽阔草原，比京城那四方四正憋闷死人的高墙大院真的要好看太多了。陈二小姐真是个有福气的，总算出了京城那个大牢笼。是啊，
他说他如今每天跟着士兵们一起操练，骑马射箭，舞刀弄枪，再也用套着那些繁琐累赘的七群，更不用去学那些憋闷无趣的女红了。严欢还写道，他跟着陈将军打了几次漂亮的小胜仗，甚至还亲手杀了几个来犯的匈奴贼寇。现在军中的将士们个个都佩服他，全都在私底下喊他陈小将军呢。青瓷，我在这边一切都好，你不必挂念。若是哪天在京城待得不顺心了，就随时来雁门关找我。这里有草原，有骏马，有喝不完的关外烈酒。只要你来，我便带你纵马驰骋，看遍这壮丽的边关风光。小姐，怎的又落泪了？我只是觉得那些围在身边的手帕交，不是趋炎附势，就说是口蜜腹。当初我落难时，他们一个个避我如蛇蝎，甚至落井下石，巴不得看我的笑话。唯有严欢不同，我们相识不过短短数月，却是有着过命的交情。他懂我的苦，懂我的恨，也懂我有多渴望这份自由。我要告诉他，徐家的产业已被我清理干净，贪污的王府也灰溜溜地滚出了京城。如今日子过得很平静，让他切莫担心。我还要写，院里的桂花开了，香得很。等明年春天，我便亲手摘些桂花酿成烈酒，托驿站寄去边塞，陪他在草原痛饮。好啊，陈二小姐定会喜欢，我到时候帮着您一起酿。最后得叮嘱他在边境杀敌时，切记好好保全自己，千万不要太拼命。张妈，将这信送去驿站，务必加急送往雁门关。小姐放心，我这就去办。小姐，不好了！宁远侯带着人强行闯进来了，他说要来教训你。他终于还是来了，我还以为他当真能这么沉得住气，不替他儿子来寻仇呢。许青瓷，我今天非要好好教训你不可！宁远侯，你带兵刃擅闯民宅，当众行凶，就不怕我去官府告你吗？告我？在这京城里，谁敢管本侯的事？本侯乃是皇亲国戚，今天我就要为我的儿子如燕报仇，就算是皇上知道了，也不能把我怎么样。给我上！把这个贱人给我抓起来！本侯要亲手剐了他！放箭！你竟然在这宅子里埋伏了弓箭手！你竟然敢埋伏本侯！我为什么不敢？你儿子裴如燕害死了我，又想害死陈二小姐陈延欢，他死有余辜，你不仅不反思自己的过错，反而三番五次的派人散播我的谣言。你以为我真的怕你吗？我是宁远侯，是皇亲国戚，你不能杀我！你若是杀了本侯，便是谋逆。皇亲国戚又怎么样？你勾结匈奴，出卖朝廷军情，贪赃枉法，草菅人命，哪一条不是死罪？就算我今天杀了你，皇上也不会怪我半分。你怎么知道这些事？这不可能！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这些事儿，陈将军在边境早就查到了。陈将军已经写好了奏折，准备呈给皇上。宁远侯，你以为你还能活多久？青瓷，我在边境查到宁远侯勾结匈奴的铁证，他卖国求荣，罪证确凿。你要多加小心，备好人手，切莫掉以轻心。陈将军已在写奏折，很快便会呈给皇上。严欢，宁远侯，奉皇上旨意，捉拿你归案。许青瓷，你这个贱人，你不得好死！本侯做鬼也不会放。小姐，结束了，终于都结束了。是啊，结束了，两世的恩怨纠葛，在这一刻终于彻底了结了。启奏陛下，大理寺已将宁远侯之罪行全部查清。宁远侯私通匈奴，盗卖军情，贪赃枉法，草菅人命，数十条罪状，条条证据确凿，罪不容诛。混账东西！朕待他不薄，他竟敢通敌叛国，视我朝江山如无物。传朕旨意，剥夺宁远侯爵位，满门抄斩，抄没宁远侯府所有家产。微臣领旨。听说了吗？那权倾一时的宁远侯府，今儿个被皇上下令抄家灭族了！老天有眼啊！那侯府平日里作威作福，如今终于遭了报应。说起来，最厉害的还是徐家那位大小姐，竟能凭一己之力把通天的侯府给生生扳倒，真是了不起呀！小姐，大喜啊！奴婢刚从外头听着消息，宁远侯府今日已被满门抄斩，整座侯府都被抄了。咱们终于大仇得报了。小姐，您怎么一点也不高兴？害了您的裴如燕，还有想要您命的宁远侯，可都死绝了呀！高兴啊，如今仇人都死干净了。可是我这心里
倒一下子空落落的了。小姐，这开春了，院里的花开得真好。刚才一族送了陈二小姐的信来，可是有什么好消息？确实是好消息，颜欢在边境立了大功，皇上已经下旨册封他为安远县主了。皇上还特许他不用回京，继续留在边防带兵。颜欢在信里说，他如今在边境建了一座女子军营，专门收留那些无家可归的孤女和受苦的妇人，教他们骑马射箭，保家卫国。青瓷，我在边境等你。京城的那座金丝笼，那些高墙大弄根本就不适合你。来这里吧，和我一起过着关外自由自在、纵马扬鞭的日子。陈二小姐这番话当真是说到老奴心坎里去了。小姐，您瞧瞧这外面的春光，你也该出去瞧瞧了。是啊，我该去了。城南绸缎铺、东郊良田与余下3处铺面，往后都交由你打理。账目每季送一次至我落脚处，安分守业即可。小姐放心，小人定当尽心看守，绝不敢有半分差差。小姐，你年纪大了，不必再跟着我奔波。这些银子你留着，在京城置个小院，安安稳稳养老。小姐，老奴谢小姐恩典，您一路上千万保重啊！前世我在这里出生长大，受尽屈辱、凄凉、惨死。这一世，我在这里复仇重生，终于斩断了所有的枷锁，找到了真正属于我徐青之的方向。徐小姐，快看，前面就是雁门关了。青瓷，你终于来了，我还以为你要反悔呢。我答应你的事儿，怎么会反悔？不错，精神多了。看来离开那个鬼地方，对你是件好事。是啊，离开京城，我才觉得自己真正活过来了。去，把徐小姐的行囊从马车上搬下来，送到我的住处。是，县主。走，我带你进城，先去我的住处歇脚。过几天，我带你去看看我的女子军营。青瓷，我这住处粗糙得很，除了解闷的兵书，就是这些兵器，可没有一点女子闺房的样子。委屈你先在这里住上几天，等过些日子，我带你去看看我的女子军营。不委屈，看惯了京城那些金丝笼里的繁琐奢华，你这儿倒让我觉得无比踏实。徐老生，我这双手以前在地里刨食，在夫家连拿筷子慢了都要挨打，如今跟着您学识字，我总觉得像做梦一样。大姐，写字不看手粗粗不粗，在这儿你们不用再看任何人的脸色，更不用白白受人作践欺负。是啊，若不是陈小将军见了这军心收留我们，徐先生又教我们读书，我们这些被夫家抛弃、无家可归的苦命人，只怕早就死在荒郊野外了。都给我记住了，世道不公，咱们就自己给自个儿撑腰。靠着咱们这双手，咱们不仅能活命，还能活得有尊严。青瓷，你说我们现在这样好不好？好，从来没有像现在这么好过。是啊，以前在京城的时候，我整天被关在将军府的深闺里，总觉得日子过得压抑到了极点，逼着自己去学怎么做一个规规矩矩的大家闺秀，去学那些我讨厌的女红。现在好了，在雁门关这片边境，我想骑马就骑马，想带兵就带兵，天高地阔，再也没有那些迂腐的人对我指手画脚。颜欢，谢谢你，若不是你，我可能现在还困在京城那个吃人的泥潭里，浑浑噩噩的跟他们纠缠一辈子。谢我干什么？我们是朋友啊，朋友之间本来就该互相帮助，互为底气。前世的所有苦难，在这一刻终于彻底随风消逝了。从今往后，世上再也没有那个被困在深宅大院里郁郁而终的徐青瓷。这世上只有一个自由、快乐、幸福的徐青瓷。朝辞旧岁君，暮拥岁岁欢。此后余生皆是坦途。